俄核武器危，自由俄罗斯军团猛攻俄罗斯核武工厂，远程打击顿涅茨克，炸毁俄罗斯千架沙赫德。瑞典发力为乌购入150架鹰式战斗机。乌军反攻苏梅，直奔奥列克西夫卡，摧毁俄大型军火库。拯救俄经济，匈牙利总理访问白宫，力争豁免俄石油制裁。德间暴露，德国选择党被指向俄出卖情报。精彩资讯马上开始。莫斯科宣布重启核试验，普京的腰板好像挺直不少，都提前开启了香槟。他不停向外界释放信号，说要几天拿下波克罗夫斯克，几月吃下顿涅茨克。但香槟还没来得及喝一口，普京的笑容就凝固了，因为一个名叫自由俄罗斯军团的组织，在他最得意的时候给了俄罗斯核武工厂一记重拳。焦斯特等媒体报道，乌克兰武装部队下属的俄罗斯自由军团对俄罗斯斯维尔德洛夫斯克州的核武工厂发起雷霆猛攻。这个核武工厂来头不小，属于俄罗斯核武产业中小 boss 级别的存在，甚至还有相关报道怀疑，普京频繁吹嘘的海神海燕也跟这个工厂有合作关系。为了保护该厂安全，俄军派出第3275部队镇守，结果自然守了个寂寞。自由军团以游击战形式发动进攻，他们不跟俄军正面硬刚，而是从工厂附近下手，对物资输送中继站予以破坏。现场画面显示，中继站已被熊熊大火吞噬，当场变成废铁。作为核工厂战略设施转运补给关键节点，中继站受创，也就意味着核武工厂的生产与运作也将受到极大影响。但更重要的是，火势越来越大，俄军却没有及时控制局面，不由让人怀疑，火势是否还会一路蔓延，直到烧向核心区域，把俄军的核武器也烧成破铜烂铁。目前俄罗斯还没做出回应，具体情况估计也跟火力军的预料相差不大。自由俄罗斯军团完成战略任务后，全员成功撤离，全程没有遭到拦截。不难推测，该军团后面还会继续对俄核武工厂发动奇袭，俄核武产业大概率要陷入慢性瘫痪的危机。来不及处理核武工厂遇袭，俄军又要面对乌克兰情报局对俄罗斯后方的各种打击。据乌克兰情报局透露，他们联合俄罗斯当地游击武装，点燃沃洛格达州和巴什科尔托斯坦的4处军事后勤设施，将3座关键通信塔和1座铁路运输站烧毁。这波打击直接切断当地俄军部分指挥链路，降低俄军后勤调度效率。对运输站的破坏则中断俄军多条前线补给铁路，前线等着后方送军需，结果后方正忙着灭火，俄军拿什么打？值得一提的是，乌军的袭击不仅仅局限于俄罗斯工业设施，俄军装备也在猎杀名单中。乌克兰第3独立突击旅在前线附近的战斗中，对俄军 BM-21 冰雹多管火箭炮予以致命一击。这次行动由 FPV 无人机完成。现场视频可以看到，无人机在战斗中发现并锁定冰雹系统与火炮，随后将两者轻松摧毁，主打一个轻松写意。这波攻势差不多宣告，该区域敌方间接火力打击能力遭到史诗级削弱。总的来说，从俄罗斯腹地设施到俄乌前线的火力阵地，乌克兰的反击已让俄军陷入战略被动局面。随着乌军特工和亲乌游击组织在俄后方持续突破，直击俄军后勤、通信、运输等薄弱环节，长期下来，俄军后方防守压力与日俱增，普京不得不继续分兵驻守后方，这也将成为战争态势改写的开始。完成对核武工厂和后勤枢纽的战略打击后，乌克兰的反击依旧没有停止。这一次，乌军无人机对准了顿涅茨克机场中上千架沙赫德。据俄罗斯总参谋部与情报部门报告，深夜，乌克兰开启近月以来最大规模纵深打击行动之一，目标直指顿涅茨克机场、伏尔加格勒炼油厂等重要战略设施。为了这次行动，乌军出动大量巡航导弹与攻击性无人机，由无人机部队传奇指挥官罗伯特·马扎尔亲自作战指挥，加上第414无人系统旅、特种作战部队、炮兵等单位联合执行，配合美军情报，这样恐怖的阵仗注定今晚不平静。当然是对俄军而言。先从顿涅茨克谈起，根据美军情报，乌军已确定该机场某仓库部署超1000架沙赫德无人机与1500枚弹头，存放着大量组装和发射所需的设备。问题是，仓库具体位置在哪儿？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侦察部门派出多架无人机，历时数月才终于搞懂俄军设施具体布局。乌情报局对此形容为像在玩拼图游戏。当拼图完成，沙赫德也等到自己的末日。袭击当晚，乌军采取常规打击战术，侦察无人机定位，炮兵部队实施佯攻，以牵制俄军防空力量。
最后由巡航导弹与攻击型无人机分批次突防，一波轰炸干脆利落。俄军机库内的弹药库、燃料库和无人机准备场地来不及哀嚎，就彻底宣告瘫痪。上千架沙赫德与1500枚弹头也跟着陪葬。乌克兰军方表示，特种部队发射的无人机超90%击中了目标。现场画面清晰显示，机场发生剧烈爆炸，巨大的烟雾冲上夜空。数据显示，机场随后又出现强烈2次爆炸。作为当前对乌发动低成本饱和攻击的主力装备，沙赫德无人机被俄军誉为反乌先锋，而顿涅茨克机场基地更是俄军乌东的主要补给枢纽之一。经过乌克兰这顿痛殴，顿涅茨克机场完了，沙赫德无人机完了，俄军也完了，这是不少驻俄守军的第一想法。不过乌军的打击并不局限于此，乌军继续深入俄罗斯后方，抵达俄罗斯南部能源供应关键枢纽伏尔加格勒炼油厂。该厂年产石油157亿公斤，占俄全国炼油总量的 5.6%， 是俄罗斯的最大炼油设施之一。面对这个庞然大物，乌军无人机照样不客气，各种导弹轰过去，爆炸与火灾点亮了伏尔加河。通报称，乌军当场摧毁3处重要燃料设施。来不及为顿涅茨克机场和伏尔加格勒炼油厂悲伤，克里米亚半岛的3个燃料库不久之后又发生爆炸。俄军急忙站出来表示，防空系统击落7架乌克兰无人机，乌军的袭击没有得逞。这番说辞与克里米亚夜空爆炸闪光不断、火势燃烧数公里的现场画面形成有趣的对比。或许是觉得乌军的打击还不够劲爆，瑞典这时候站了出来，表示为乌购入150架鹰狮，助乌攻俄。据路透社报道，瑞典国防大臣帕尔约翰逊透露，瑞典与乌克兰正在为一项重大防务协议进行谈判。如果谈判顺利，不久之后，基辅或将获得多达150架鹰狮 E 多用途战斗机。基辅将获鹰狮并非新鲜事，之前已传过不少消息。但新鲜的是，帕尔约翰逊还提到了乌克兰购买鹰狮的交易方式，即斯德哥尔摩可以通过军事援助为该交易提供资金。这话翻译过来，乌克兰不用再勒紧裤腰带攒钱了，瑞典为乌克兰购入了这批鹰狮。当然，瑞典虽然大方，但白白送人家150架鹰狮也不是他能承受的。此前泰国向其购入4架，总价值5.63亿美元，平均一架就1.4亿美元，150架对瑞典来说也是天文数字。因此，购买战机的资金来自军援融资，这笔资金内容包括出口信贷和指定的乌克兰援助计划。帕尔约翰逊透露，这个提案已提交给自愿联盟，不少国家已展现出极大的兴趣。但瑞典实在够哥们儿，除了自愿联盟，瑞典还在欧盟内部展开积极的谈判，希望动用2307亿美元冻结俄罗斯资产，助力乌克兰国防事业。资金之外，瑞典不忘在生产制造上发力。瑞典首相乌尔夫·克里斯特松曾表示，最早3年时间就能交付第一批战机。为了达成这一目标，瑞典与不少自愿联盟国家展开合作，拜托他们参与战斗机零部件的生产，例如由英国提供部件，由通用电气公司提供发动机。鹰狮战斗机的制造商萨博公司对此早已立下军令状，他们做好了提高产量的准备，并正在考虑与乌克兰和加拿大等国合作，以扩大其在瑞典和巴西工厂之外的产能。在火力军看来，瑞典已经不是够义气能描述的了，这是真好兄弟。无论是资金还是产量问题，几乎都是自己解决。有这样的盟友，俄军拿什么赢？前线方面，随着红军村反攻打响，苏梅地区也展开了反击攻势。乌军这次袭击对准了苏梅的奥列克西夫卡，由乌克兰第225突击团和下属多支单位发动突袭。现场流出视频显示，俄控制区浓烟滚滚，几栋大楼也被摧毁，表明乌军的突袭战打得并不轻松。不过，俄军的防守更手忙脚乱，乌军各种导弹和无人机往他们脑袋上招呼，天上落下子弹暴雨，硝烟与灰尘遮住俄军视线，来不及补上据点空缺，乌军就已来到阵地，一通正义扫射。强势进攻下，乌军成功夺回多块阵地，而在其中一栋建筑物插上了他们的旗帜，奥列克西夫卡就此回到主人手上。与此同时，乌军还打向了顿涅茨克，这次直奔俄军一座大型弹药库，现场画面甚至可以看到爆炸冲击波，夜空被橘黄色火光点燃。相关报道称，冲击波甚至把远处房屋的窗户震爆，可见弹药库毁得有多严重。这也是乌军近期打掉的最大军火库，严重打击了顿涅茨克的俄军火力配备。火力军估计，俄军的军心比弹药库毁得还彻底。不过，这个军火库并不孤单，距离乌克兰边境约1300公里的斯特里塔马克石化厂，几乎在同一天遭到乌克兰无人机袭击，现场能看到漫天黑色浓雾升起。该厂隶属罗斯西姆公司，专门为俄军生产橡胶、离子油和航空汽油，属于俄罗斯军事工业的关键一环。
鉴于这个了不得的地位，乌军也就给了他更了不得的战略打击地位。据当地政府报道称，这是该厂在过去3天内遭受的第2次袭击，上一次袭击还是发生在2天前，当时石化厂的水处理遭到破坏，部分设施被毁。再经过这次袭击，估计石化厂大部分设施都要报废了。乌军的轮番攻击不但打爆了俄军战略补给线，还给本就摇摇欲坠的俄经济沉重一击。为了给俄经济回血，俄罗斯的小弟匈牙利决定做点什么。据意大利共和报报道，匈牙利总理奥班在7日开启访美行程，这也是奥班首度访问华盛顿。不过这小子不白来，眼看老大哥快被国际联合制裁，整得死去活来，奥班准备跟特朗普求个情。奥班表示，他试图让美国豁免对俄罗斯石油的制裁。上个月，为了尽快让普京结束战争，美国与欧盟联手，一个制裁俄罗斯2大石油公司，一个制裁俄罗斯天然气生意，把俄经济2条大腿给卸了。于是奥班就不爽了，他直言，特朗普阁下有大智慧，但制裁俄罗斯的政策体现不出您的智慧。该政策有2点不好。第一，匈牙利非常依赖俄罗斯的石油和天然气，美国的制裁让能源价格暴涨，让匈牙利的储备一度陷入短缺。第二，制裁俄罗斯明显无法停止战争，反而加剧战争的紧张事态。奥班随后直言，从匈牙利的观点看，特朗普犯了一个大错误。奥班这话只字未提俄罗斯对停止侵略乌克兰的诚意，反而起手就是控诉制裁对和平造成的破坏。脸皮之后，就连火力军也认为恐怕机关枪都打不透。那么白宫会作何回应？在火力军看来，特朗普完全没有答应的可能性。这从政治报的报道可以看出。该报道提到，瑞士石油贸易商贡沃尔正准备收购被美国制裁的俄罗斯卢克石油公司的资产，结果遭到美国财政部回怼，华盛顿不会批准这项协议，只因美国情报机构怀疑沃贡尔和普京私下有一腿，因此不批准收购案，也就断绝卢克石油公司绘图转生的可能，表明了美国制裁俄罗斯的决心。沃贡尔听罢，立马吓得跟卢克石油公司切割，他表示都是误会，将马上撤回收购合约，坚决不做让俄罗斯有益的事。从美国政府制裁俄罗斯的雷霆手段足以知晓，制裁俄石油已是板上钉钉的事，谁也无法改变。不过或许是匈牙利总理的态度不错，特朗普还是在某些地方松了口。根据路透社报道，一名美国白宫官员表示，美国已同意给予匈牙利一项为期1年的豁免，该豁免足以让匈牙利未来1年买俄石油的时候不必再受华盛顿制裁。奥班这波操作虽然没有改变老大哥被制裁的命运，但好歹抢救了自己的经济，也就是死大哥不死小弟，实在让人好奇，当普京知道后会作何感想。值得注意的是，美国大发慈悲放了匈牙利一马，但欧盟依旧不给匈牙利面子。例如欧盟法院去年就对其裁定，由于其未依规修改边境庇护与移民政策，必须支付约2.3亿美元罚款，后面每天还要追加约115万美元，直到完全落实改革，该制裁至今没有撤回。另外，欧盟对俄天然气的制裁同样让匈牙利肉疼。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数据表示，匈牙利74%的天然气来自俄罗斯。随着欧盟几乎全面中断俄气进口，匈牙利国内生产总值只怕要缩减超4%。这些都是匈牙利应得的。除了匈牙利，一名藏在欧盟国家内部的俄罗斯奸细，最近的日子也不太好过。据相关媒体报道，德国政坛现在或许正在上演大型狼人杀。一个名叫德国选择党的党派被怀疑偷偷为俄罗斯从事间谍活动。火力军刚听到这个消息，还以为是哪个德式笑话，但德国国防部却表示这真不是开玩笑。国防部称，该选择党多次向德国政府提出议会请求，内容涉及军事运输、反无人机等军工领域细节。提这些请求也就罢了，他还始终不做具体解释。不少人怀疑这些数据被收集后将转移到俄罗斯。结合目前俄罗斯对北约国家频繁侵犯和探查，这个怀疑或许真不是异想天开。目前选择党领袖爱丽丝·魏德尔已经被打上了叛国同盟的标签，相信真相很快就会出来，大家不妨拭目以待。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大家怎样看待乌军远程打击顿涅茨克，炸毁俄军上千架珍贵沙赫德无人机的事呢？您又认为瑞典为乌购入的150架鹰狮是否能如期交付呢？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个关注。我是火力军，下期见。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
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